你的折合产线是否还在为安全提心吊胆？为折合效率提不上去，为换款麻烦而烦恼？环联全新 J15D 飞机盒折合机，安全、高效、便捷三大核心升级，专为解决你的痛点而来。安全是1，其他都是0。我们升级安全关山与开门急停系统，任何误操作，机器瞬间停机，保障员工安全，就是守护你最大的资产。新装物料感应预警，提前提醒上料，生产不中断，一人轻松看管多台设备，直接降低劳动强度，提升整体产出。新增可调方向输送线，生产不同盒子的时候可以自动分流 ，A 款输送左边 ，B 款输送右边，出料高度可直接对接流水线，订单再杂也能井然有序。加厚铝合金零部件，使用寿命更长，参数记忆功能，换款简单高效，10分钟即可完成换款，效率提升至50%以上，1小时轻松突破1000盒，稳定就是高回报。环联 J15D 飞机盒折合机不只是机器升级，更是为你提产能、省员工、保安全的全能解决方案。